저 안센생 오여 저워 제사오 我的名字叫 부리한다연이 我今年28岁 我的身高150公分 我的体重40几公斤 我信佛教我是里头口中病 我离婚有一个小孩 我有四个兄弟姐妹，我拜堂第二。我曾经在新加坡工作6年，照顾2个小孩。在老板的家有5个人，他们是呆呆先生，2个小孩跟阿妈。小孩1岁跟5岁，我不吃猪肉，但是我会煮猪肉。我不包狗，我会煮中国菜跟猪蛋。 我会照顾婴儿、小孩、老人跟病人，我会去卖钱、打扫、煮饭，还有其他的。我要去香港工作，赚钱给我的小孩读书。我答应好好工作，认真听话。谢谢呆呆，谢谢先生，再见。